为了给秦三爷的白月光挪地方，我拿了分手费，买了单程机票，准备出国开始新生活。刚走到登机口，脑子里突然冒出一个清晰的念头：不能登记，绝对不能登记。秦三爷看着挺硬朗，其实医生说他很难有孩子，以后整个世界都是咱家的，那是相当有排面啊。我捏着登机牌的手僵在半空，我反手撕碎机票，摸了摸肚子。仔啊，你说的对，这哪是离开，这是带着希望回去。走，咱们回去。我叫沈金红，是秦望养的金丝雀。这3年，我扮演着懂事乖巧的人设，拿钱办事，从不越界。可这场逢场作戏，终有散场的一天。我麻溜地收拾东西，不哭不闹，干脆利落地做了最清醒的决定，及时止损。毕竟带着前金主的羁绊去找下家，太不体面。谁知道还没过安检，心底突然冒出来的执念就把我劝反了。撕了机票，我坐在回程的出租车上。这么放弃也太亏了吧！秦望那老登虽然抠门，但架不住他有钱啊。凭什么好处都让林婉那个女人占了？不薅白不薅，总得为自己这3年讨点公道。沈金红，你可不能怂，这钱本来就该有你一份。他要是敢跟我抢，我就跟他耗到底。等等，我好像想起什么了。林婉根本不是什么白月光，那就是个无底洞。不行，这钱必须得我接活，绝不能让那坏娘们得逞，白白拿秦望的钱填烂摊子。三爷，分手费我觉得给少了，看在我兢兢业业伺候了你3年的份上，得加钱，5000万不二价。有病吧？哭能换来5000万吗？秦望回得很快，就3个字：回来谈。回到半山别墅，满脸泪痕的林婉坐在秦望对面。秦望，我在国外被人骗了，那些人说如果不还钱就要断我的手，我实在没办法了才回来找你，我以后一定还你钱。瞅瞅这演技，装的也太假了，眼泪跟不要钱似的，演给谁看呢？快，假装晕倒，5星口说心好痛。靠卖惨让秦望心疼，也太 low 了。哟，林小姐这被人骗的借口，挺别致啊。三爷，你看这钱是给他还赌债呢，还是给我当青春损失费？秦红，你在说什么赌债？我没有。没有。我掏出手机，点开一张欠条截图。秦望伸向支票簿的手顿住了，他接过我的手机，扫了一眼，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林婉，这是什么？啊？秦望，滚！秦望把手机扔回给我，看都没看他一眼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三爷，别管我怎么知道的，这5000万您是给现钱还是转账？秦望盯着我看了一会儿。沈金红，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贪财？那又怎样？以前那是为了讨你欢心，装的，你懂的。现在都要分手了，当然是落袋为安。秦望掏出一张黑卡递给我，拿着。比起以前那副假惺惺的温柔样，你现在这副贪得无厌的嘴脸，倒是让我觉得顺眼多了。既然没走，今晚把自己洗干净。我接过卡，在指尖转了一圈。好嘞，老板，服务包您满意。妈，矜持点，
别被金钱腐蚀了灵魂，咱要有骨气。我心里回道，骨气能换奶粉吗？要把这金主伺候好了，这可是儿子的长期饭票。没过2天，林婉卷土重来，这次他盯上了秦望手里那个出了名的烂尾项目天启影业。公司内部早就建议抛售，但秦望一直压着没动。林婉不知道从哪儿听到了风声，竟然怂恿秦望把这个烂摊子甩给我。三爷，姐姐既然想要补偿，不如就把天启那个项目给他练练手。虽然现在亏损，但毕竟是个壳子，姐姐那么聪明，说不定能变废为宝呢。我在门口听得真切，这项目要是真给了我，光是债务清算就能让我把那5000万全吐出来。谢，那就给他。等等，这项目有问题，天启那块地下周就要通地铁，地价直接翻倍，旧厂房底下还藏着大批原材料，这根本是座金矿，机会来了，必须演到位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恶心谁呢？我推门而入，脸上挂着标准的职业假笑。既然林小姐这么替我着想，那我就去织布工了。我走过去，连看都懒得看，直接刷刷签上了名字。不过三爷，这破项目这么烂，你能不能再大方点，把这2个仓库也送我，就当是赠品了。林婉在旁边捂嘴偷笑，秦望也是一脸看傻子的表情，这人怕不是傻了吧？随你。你们等着瞧。拿到合同的当晚，我就联系了仔仔提供的买家，交了10辆大卡车，直奔仓库。兄弟们动作快点，把这些破铜烂铁全给我拉去废品站，不对都拉去提炼厂。我挽着袖子站在寒风中指挥着工人搬运那些稀有金属的原材料。哎呦我去，轻点呗，那可都是钱啊！这回咱娘俩吃香喝辣的闻啦。正搬得热火朝天，一辆黑色迈巴赫缓缓停在了路边，车窗降下，露出秦望那张俊美却冷漠的脸。沈金红，你在干什么？他大概这辈子都没见过哪个女人能把捡破烂干得这么兴高采烈的。重磅新闻：市政规划地铁6号线直通天启片区，地价一夜翻10倍，神秘买家低价收购天启影业原材料，获利超3亿。别墅里，林婉看着新闻，怎么可能？那个破地方怎么可能通地铁？秦望坐在餐桌前，目光沉沉地看着我。沈金红，他修长的手指敲击着桌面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？我闻言无辜地眨了眨眼。三爷，我说我昨晚月观天象算出来的，您信吗？自从我大赚一笔后，林婉决定换个赛道，走肾。这天晚上，我刚洗完澡，准备睡个美容觉，心里突然一股强烈的不安，像是有什么坏事要发生。不好，林婉这是要搞事。她在厨房给秦望熬汤，汤里肯定加了东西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秦望可是我的，我一个鲤鱼打挺，从床上坐起来，想动我的筹码。虽然我对秦望没感情，但他现在可是我手里的重要一仗，哪能让别的女人随便人举？我蹬上拖鞋，向着书房冲去，就听见里面传来林婉娇滴滴的声音：“秦望，这是我特意给你熬的补汤，你最近太累了，喝一点吧。”我透过门缝一看，好家伙，穿的那叫一个清凉，恨不得整个人靠在他身上。秦望似乎已经喝了一口，脸上泛起不正常的潮红。想动我的筹码，别的女人门都没有？冲进去把汤泼他脸上，还大喊你脏了，再也不配得到我的爱了，然后含泪跑出去。我翻了个白眼，泼了多浪费，这汤看着挺贵的，而且这要是泼脸上，秦望不得弄死我。我打开冰箱，从里面抱出半个冰镇西瓜，又把中央空调的温度调到了最低16度，然后我端着西瓜走向书房，一紧踹开了书房的门。哎呀，三爷，我看您这脸色红得像猴屁股，是不是中暑了？我冲过去，直接把半个冰镇西瓜扣在了他脑袋上。快，物理降温，这可是偏方。冰冷的西瓜汁顺着秦望那张帅脸流下来。沈金红，你疯了！秦望被冻得一激灵，彻底清醒过来。他抹了一把脸上的西瓜汁，他看着林婉：“滚出去！”林婉跑了。我掏出手机，给林婉发了条信息：“妹妹，要想我不告诉三爷，转我5万块封口费，不然我把这汤送去化验。”5万块到账，
我看着桌上那碗还剩大半的加料汤，笑眯眯地端了起来。三爷，这汤不错，倒了可惜。我美滋滋地收了钱，转手把那碗汤倒进了门口流浪狗的碗里。这波操作简直完美，这叫合理利用资源。秦望去浴室冲了半个小时的冷水澡，出来的时候他裹着浴袍，头发还在滴水，这体格子不行啊，差点栽了。凌晨，天还没亮，别墅车库的监控系统悄无声息地瘫痪了5分钟。今天去签天启项目开发案，仔仔突然在脑子里闹腾起来。妈，今儿个眼皮老跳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你出门前要不要跟老秦吻别一下？老娘还要活到99，数钱数到手抽筋呢。直到在一个急转弯处，我踩下刹车，却发现踏板轻飘飘的，一点阻力都没有。刹车失灵了，那一瞬间，我脑子里一片空白。刹车坏了，是林婉那个坏娘们捡的。别慌，往右打方向盘，撞那边的护栏，那边有草堆缓冲，抓稳了，我一定能撑过去。我死死抓着方向盘，猛地向右打死。砰！巨响震耳欲聋，车头狠狠撞上了护栏，气囊弹出，巨大的冲击力让我眼前一黑。刹车声和脚步声，我摸索掉在副驾上的手机，颤抖着拨通了秦望的视频电话。季红，你在哪？我深吸一口气。秦望，你大爷的！你家车多久没保养了？刹车失灵，知不知道？随着生命的流逝，沈惊鸿心底的求生执念化作模糊的声音，以不可思议的清晰度撞击着秦望的耳膜。你还愣着干啥？快来救我！电话那头，秦望正在疯狂奔跑的脚步猛地僵住了，那个声音格外清晰。我不能睡，我不能死，还有好多事没做，那几千亿还没来得及霍呢。秦望死死盯着屏幕里那张满是血污的脸。几分钟后，当秦望不顾一切地冲到车祸现场，看到的就是我被卡在变形驾驶室里，满头鲜血，已经垂下头，毫无动静。这一刻，秦望心脏骤停。金火，完了，完了，还是来晚了。这下真 BBQ 了。救护车！都他妈愣着干什么？救人啊！我被抬上担架时，意识其实已经恢复了大半。我除了脑门上磕了个包，腿上划了几道口子，内脏一点事儿没有，但我不敢动。不能动，这时候必须得装，越严重越好。秦望跟在担架旁边，脸色白得像张纸。惊鸿，惊鸿，你能听见吗？别睡，千万别睡。我闭着眼，感觉有点想笑。秦望也有今天。沈惊鸿，你到底有没有事？一定要挺住。三爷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我好像看见太奶在向我招手。秦望深吸一口气，咬着后槽牙，掏出手机，手指飞快地操作了几下。我那垂在床边的手指动了动。零花钱到账了，这老登还挺上道。快，给他表演个医学奇迹。三爷，刚才梦见您给我转账了，这心口窝瞬间就不疼了。车厢里的医生和护士拿着徐俏仪的手僵在半空，秦望看着我，嘴角疯狂抽搐。他那张俊脸黑了又红，红了又黑。沈惊鸿，
你是属貔貅的。我在医院住了3天，其实第2天我就能下地。为了秦望，不为了养胎，我硬是在床上摊成了废人。秦望这几天表现得异常诡异，他赶走了护工，非要亲自伺候。我严重怀疑他是想趁机报复。中午十指不沾阳春水的三爷居然端打着一碗黑乎乎的东西进来了。这是什么？皮蛋瘦肉粥，我亲手熬的。报！一级警报！这老登把盐当糖放了，那一勺子下去，齁咸的呀，喝一口都能给人送走。妈，快装死，千万别张嘴，这是生化武器，喝了这顿咱娘俩就得准备袭了。我含泪张嘴，那粥刚一入口，一股直冲天灵盖的咸混合着糊味。我还没来得及往下咽，身体本能先做出了反应。秦望的脸色瞬间黑成了锅底。我想吃麻辣烫。不行，不健康。哎，我去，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你要噎死你的继承人了。不给吃我就闹，我在里面踢正步，我打军体拳。我捂着胸口，脸色瞬间煞白。惊鸿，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三爷，我头晕，心里发慌，可能是馋麻辣烫馋出低血糖了。我去买，多加辣，行了吧？林婉这人生命力顽强，我都住进 VIP 病房了，他居然还能想办法混进来。这次他 cosplay 成了护士，戴着口罩，推着小车，眼神阴恻恻的。我正躺在床上刷短视频，根本没注意，不能刷手机了。那坏娘们来了，拔了顶多没信号，死不了人。笑死我了！这智商是怎么当上反派的？这届反派太难带了。既然他想玩，咱就陪他玩。他拔完，我就跟触电似的抽。啪的一声，线终于被林婉拔下来了，电视屏幕瞬间黑皮。就是现在，我故意把手机往床上一扔，当场在床上开启魔性扭扭模式，一边搞怪翻白眼，嘴里还配着奇怪音效。林婉捏着线看傻了，整个人当场定格。而沈惊鸿呢，还在床上进行他的花式抽搐表演，整个场面荒诞又爆笑。但下一秒，他眼中闪过一丝狠厉。去死吧！只要你死了，秦望就是我的。门被猛地推开，秦望带着一群医生和保安冲了进来。秦望看看电视后面那个空荡荡的街口，就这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转眼几个月后，我的肚子像吹气球一样大了起来。这天，对手公司的老总亲自上门拜访，还带来了一尊金光闪闪的大佛。嘿嘿，秦总，这是我特意从泰国请回来的，纯金打造，保佑您生意兴隆。张总有心了。我正端着水果盘路过书房，哎呀，我去，这金佛也是个样子货，这是镀铜的吧？就那一层皮是金的，里面全是铅块。等等，这佛肚子里咋还有滴滴答答的声音呢？哇，我去，窃听器，这老登在佛肚子里装了窃听器，嘿嘿嘿，学他，不能他留面子，拿大锤砸开给他看。听到沈惊鸿的嘀咕，手猛地一顿，他抬头看了我一眼。张总这佛看着挺沉啊。哈哈哈哈，那是自然，5公斤纯金呐。正好，我最近在练臂力。秦望说着，突然转身从展示架上抄起一把用来开核桃的小铜锤。张总还没反应过来，秦望已经抡起锤子，照着那金佛的脑袋就砸了下去。咣当一声巨响，金屑横飞，那金佛的脑袋直接瘪了一块，露出了里面黑黝黝的铅块，还有一个闪烁着红光的小黑盒子掉了出来。张总的笑容僵在脸上，冷汗唰的就下来了。秦望对胎教这件事表现出了前所未有的热情，他买了一堆莫扎特、贝多芬的黑胶唱片，每天晚上准时在客厅播放。听听这优雅的旋律，以后儿子肯定是个绅士。关了，赶紧关了，听得我脑瓜音儿疼。这啥玩意儿啊，哼哼唧唧的，跟蚊子叫似的。我要听2首玫瑰，我要听凤凰环裙。苍茫的天涯是我的爱，给我嗨起来！三爷，孩子说不爱听这个。胡说，小孩子懂什么？下一秒，我那已经显怀的肚子开始剧烈起伏。
仿佛里面正在进行一场拳击比赛。哎呦，他在踢我，好像很生气。那他想听什么？我默默掏出手机，连上蓝牙音箱，连上蓝牙一首《最炫民族风》。最炫民族风。神奇的是，肚子里的动静立马变了，不再是乱踢，而是变得非常有节奏感，一跳一跳的，仿佛真的在扭秧歌。直到这天，产检做思维彩超。哎呀，我去，瞅瞅咱这大长腿，必须是随妈，幸亏没随那个面瘫脸。秦望的脸色肉眼可见的黑了下去。密码早就改成你妈生日了，暗格里只有给你们娘儿俩存的金条和房产证。空气瞬间凝固。你能听见？绿茶有怒鬼，终止交易。他什么时候能听见我心里想的了？那我之前骂他，他都听见了。完了完了 ，BBQ 了，这下真要成孙子了。哼，老登，大冤种。我缩了缩脖子。难怪之前林晚拔仙你来的那么快，难怪张总的金佛你一眼就看出有问题，原来你早就能听见了。现在才反应过来，是不是太晚了？妈，既然你能听到，那正好，以后家里大事妈做主，小事妈做主，钱归妈管，你归妈管，不同意我就离家出走，带我妈改嫁。你敢？还没出生就想造反？怎么跟孩子说话呢？孩子说的对，这日子能不能过？不能过，离。行，都听你们的，我是孙子，行了吧10月怀胎，一朝分娩，生产这天，整个医院都被秦望包下来了。产房里，医生护士严阵以待。秦望穿着无菌服，深呼吸，用力。哎呀妈呀，疼死我啦！你在这喊加油有个屁用！秦望握着我的手，手心全是汗。惊鸿，再坚持一下。儿子他快出来了。疼死我了！随着最后一声用力，一声嘹亮的啼哭响彻产房。生了，是个小少爷。怎么这么丑，跟个猴似的。你的奶粉钱我都给你妈了。我躺在床上，看着这一大一小，忍不住笑出了声。这就是我的家，鸡飞狗跳，却又热闹非凡。